아,我们现在去瀑布哈。小可心，小可心在睡觉哈。美美啊，你在家里哈，我们去看瀑布 ，OK？ 因为我们的美美啊在坐月子，需要三个月的时间，这个去不了哈，要休息。还有我们照顾小可心要喝奶，我们小可心在睡觉啊，好乖呀，好乖。我们这帮人的话，一大队一大伙要去看瀑布哈，看这边非常好的这个风景。我们现在要出发了哈，队伍非常的这个壮观呢。总共有多少个人呢？加上我有八个人哈。Let's go。我们现在一大家人去那个瀑布玩哈，现在在路上。那个索菲拉今天有点不高兴了，不知道怎么原因哈。大家都是盛装打扮哈，去出游哈。啊，德赛杰，这里美女非常多。Hello， 这小姨，小姨的女儿，小姨的最小的女儿。啊，我们一起去啊，爬山。今天什么走路要一个小时，走的山路。啊，今天还不知道。20多个人在这边一起住啊，我们的大部队啊在后面，女同胞居多啊。我们要往这条路上去，哎呀，这个路确实有点坎坷哈。看我们的大部队啊，走到这个羊城小道上，这个路好风景是在荒芜的地方啊。他们这是在做抖音啊，这是姐姐。大嫂，Lisa， 这是表妹。哎呀，正在下雨啊，他们还要做 TikTok， 做这个抖音，真的是美女爱美之心啊，在这个云雾缭绕之中啊。我准备。哈哈哈哈哈！啊 ，very good。哎呀，这个路上怎么这么多蚂蟥啊？这个，哎呦，这个路上好多啊！这个，哎呦，为啥的呢？哎呦呦呦呦！太多蚂蟥了，这个，哎呦呦呦！哎呀，全是个小蚂蟥，这个，我们在这个走路哈，这下雨了，下雨了哈，这 Lisa 还有她表妹，这尼泊尔姐姐哈，我们去那个我瀑布那看瀑布。但是这个路上蚂蟥太多了，这个一不小心就有好多蚂蟥哈。我们现在已经走了已经一个小时了哈，在我们路上的话看到一个荡秋千的，哎呦，这些尼泊尔姐姐他们都是20多岁啊，他们竟然还要玩这个。这尼泊尔姐姐他们也想玩啊，这是表妹。哎呦靠，现在下雨了，真的是天气今天不大好啊。云雾缭绕的，下面的风景特别好。可见尼泊尔过年，他们这个必须要搞一个什么荡秋千的这个活动，感觉。这个竹子好像是活的，刚砍的，你看竹叶子还是新鲜的。这个小女孩子，啊，妈，他也要去荡一下，我靠，几十岁了，40岁了，去荡一下这个，哎呦，奇观了，奇观了，我姐姐她也要搞一下，都要来，哎呀，姐姐和那个大嫂一起荡秋千啊，哎呦，我靠，下这么大雨，他们竟然每个人都要荡下秋千。啊，也是一大奇观哦。Lisa 拍的这个照片不错哈，在这里山雾缭绕的，拍的像个仙女似的这个啊。哦，在这里，确实很好啊。拍的，你看云雾缭绕，山间仙境呐、啊。靠，这是山间大峡谷啊，景色美不胜收啊。我刚从这个那边过来哈，真的怕这边塌方啊！这个，你看这边已经塌方了，现在在下大雨，真的很危险啊！下次不走这条路了，这个。
回去的时候不走这条路。下大雨了，今天是天公不作美啊，这个去看这么好的风景，现在下这么大雨啊，很多人都淋了一身雨啊。过来的，过来的，断崖那边过来，大家看一下下面，真的非常陡峭啊，这个山真的是太大了。喜马拉雅山果然不名不虚传啊。这个要非常小心啊，过这个山间小道都是悬崖了。我们这一群人真是历经千辛万苦啊，哦，又下雨又那个，都淋成落汤鸡了，这个，哎呦喂，而且特别这个脚上的这个蚂蟥不得了啊，这个我起码这个有100条蚂蟥在我的脚上，可能被我这个一路来一路擦脚上的蚂蟥啊。不知道怎么搞的，这个蚂蟥太多了。这样我们要过索道了，这是我们一家人啊，要过索道了。这是个小索道。啊，今天下雨的天气，真的去看瀑布的话，要很大的勇气啊。景色真的非常的迷人了，那个非常的好啊。啊，又要爬山了。我们都已经走了一个小时了嘛，实在是有点远啊。Hello, Yamaste. You here? Store. Okay. 这个是这个小商店的老板啊，这是个小商店。我们在这里休整一下，买点东西吃一下，补充体能了。走了一个多小时了，一个半小时了，然后往山上走，然后还要走一个小时。啊，今天这个够累的哈，挺累的。这个老人家还有这个老婆婆是这个商店。不过这个商店的东西比那个下面小镇上的东西贵一点哈，毕竟因为从下面拖上来的话，用人力搬上来的话，就是不一样啊，价格要贵一点。哦，现在我们刚才在这里休整了一下哈，但是因为时间不够了，现在已经是四五点钟的一个时间了，六点多，因为现在是冬天，六点多的话就会天黑，所以我们已经来不及了。今天因为下雨的时间。这个走路的特别的慢，还有就是这个路的话不太好走，所以这里休整了一下，耽误了点时间。然后去看那个瀑布的话，已经是来不及了。等我走到那里去的话，可能就已经天黑了。所以我们今天瀑布没有看到，就要打道回府了。这个今天有点遗憾啊，今天很多人都淋成落汤鸡了。这个但是没有办法，咱们得原路返回了哈，打道回府了。这个下次。我找我小舅子开摩托车过来，这样会节省一点体力，速度也比较快一点。啊，这个今天还要加紧一点速度啊，不然到晚上的话就会有点这个晚了。这个抓紧时间哈，今天还挺辛苦的。Let's go back home。这是我大舅子啊。现在已经过了雨季哈，下了点雨，你看这个水的话还是不是很大。如果在雨季的时候下雨的话，这里就是相当于山洪爆发的感觉哈。那这个雨的话，这个河流可能水是非常多的。这个，哎呀，我们的小索菲娜哭了哈，不吓哭了，什么原因呢？哦，一个小蚂蟥哈。哎呦，这个小蚂蟥太……哦，这个小蚂蟥太多了，这个可能是下雨天刚孵化出来的哈。哎呀，这个每个人脚上，我觉得一路走过来，走来走去，起码有将近要近100条了。这个在腿上了。这个今天这个不知道怎么原因啊，这个山上蚂蟥太多了。这个一下雨，这个山上全是蚂蟥，扔在脚上。